欢迎收看北京34岁4年全职妈妈重返职场的一天真实日常。大风降温的北京，一家三口窝家里都能干点什么。早上好，家人们，这小孩睡了1圈多，9点多才睁眼，醒来就说头疼，也不动会儿。我说他就是睡觉睡多了。洗漱完我先烤面包，还是非点的这个厚切生吐司，全麦牛乳和黑巧蓝莓都好吃，抉择不了就一样宠幸一个。空气炸锅160度4-5分钟，面包烤完，外面金黄酥脆，里面还是软软甜甜的，配上我这油香的黑芝麻酱，简直无敌了。最近早饭不知道吃什么的家人们可以试试这款面包。此时此刻那小孩还没洗漱呢，告诉我头疼的起不来，只能躺着，身上跟没骨头似的，一滩烂泥糗在那儿。我说那就试个表吧，但是那脑门子摸着比我手心都凉，还抓着我给他讲本书。我脑袋里就疯狂在想他葫芦里到底卖的是什么药，然后还说肚子疼。那这我知道，昨天白萝卜吃多了，刚陪他做那会儿就哭哭给我放大香香的，熏得我起来离他远点儿。我这衣服都摘了叠完了，磨磨蹭蹭都10点半了。在我的催促下，这小崽子赖唧唧被我抱着才肯吃饭。昨儿没吃上，今儿给他补上蓝莓黑巧的，反正哪儿难受嘴巴是没耽误也没影响。说下今儿的安排吧，那就是没有安排。外面呼呼的7、8级西北风刮着，在家休息一天养精蓄锐，明天好上幼儿园呀。他这1礼拜没去了，临了今儿早上给我整这出，我真怕有点什么幺蛾子。虽然这1礼拜我也没全天24小时带着他，但我也觉得特别累。虽然我白天也上班不在家，但我还是很期待明天就赶紧给他送走，起码耳根子能清静一会儿是一会儿。中午随便炒俩菜，一个炒冬瓜，一个白菜炖粉条，加那天我婆婆给我留下的炖牛肉，来个一锅出。这早饭吃的晚，我估计中午也吃不了太多吧。我看他这会儿好多了，跟他爸玩上了。我说拍拍他吧，祖宗还不让我拍，一架相机就给我个大屁股对着我。12点半他俩都喊饿，起来做饭，还说呢，昨晚上我说那小孩好像胖了，脸都圆了，在家歇1礼拜让他上秤腰腰，结果38纹丝不动。我一上秤，好家伙，53都出头，快54了。虽说是晚上吧，但我这里外里长了没有10斤也有7、8斤了。咱就说冬天需要点脂肪吧，但我这好不容易维持了2年的状态，不能这么功亏一篑呀。于是我决定打今儿开始严格控制饮食了，能少吃就少吃，能家里吃就家里吃，能干净就干净饮食，啥时候回到50再说。所以中午就吃了这几口菜。猪儿子我真是看他吃饭就害怕，哭哭哭一顿炫，一碗结束了还添了第2碗。本来以为菜炒多了吃不了，结果全被他糊弄干净了。我是打心眼里佩服他。吃完饭给我展示了一下他俩一上午的成果，跟他爸看纪录片，这会儿又不让我拍了。我从冰箱里拾到出3个快烂的苹果，给那小孩烤个苹果干。今儿我是纯手切的，也没泡盐水，我觉得内部有点多此一举了，这点功夫苹果也没氧化呢。烤箱140度，正反面各半小时。What's using in the classroom？ 下午待着没事儿，我说河马溜达一大圈，大哥在家加班，我就穿着他羽绒服出门了，是真暖和，但也是真肥。先买杯奶茶，看这风大的，我都得推着他走，不然我都怕风给他吹跑了。点的碎银子黑糖饽饽，比普通的烤黑糖饽饽好喝，可能是普洱的原因吧，我就喜欢茶味比较重的。河马今儿周日人也挺多的，停车场都满了。进来这小孩就看见了圣诞的装饰，他一眼就相中了这个歪脖子的小熊，我一开始以为是坏的，结果脖子全是歪的，没给他买，因为我不想让男孩子老抱着毛绒玩具玩，让他挑个别的，人家还没看上。但该说不说，河马这玩具的质量确实一般呀。先买瓶牛奶，断粮好几天了，他那咳嗽也基本好了。这苹果汁是特好喝那个吗？我有点记不清了。鸡蛋来1盒，家里也断粮好几天了，一个鸡蛋都没了。红颜草莓看着还行，29.9块一盒，尝了一口，我觉得真是没啥草莓味，就是凉凉的。猪儿子心血来潮说买束花，新上了好多圣诞的小松树，我这不小2年没买了吗？怕他过敏咳嗽，他说先买个普通的试试，万一他好了呢？给我说心动了，于是我俩挑了束最便宜的多头康乃馨，我说先放2天，万一不行扔出去也不心疼。圣诞还有好多巧克力和糖果的礼盒，我们仨都爱的自营玉米片必须来一袋。他一扭脸看见这个巧克力金币了，吓我一身冷汗。当时牙仙子送他那个，我差点从河马下单的，当时就怕有这么一天，还好当时我机智没买这款。这回是这香芋片，小熊没买，汪汪队的巧克力得给人家买，但是我说现在不能吃，得再缓2天。面包今儿没什么需求，草莓蛋糕我看有2种，不知道有啥本质区别，这个下次我得试试，看着好诱人。有吃过的家人吗？完事结账，这小孩全程自己搞定。我说你好歹帮我把款付了呀，那多好呀。走之前还是老规矩，扫个停车券。到家苹果片早就好了，特别酥，一捏全碎了，满屋子都是甜甜的苹果味儿。咱就是说这玩意儿它谁发明的呀？简直是吃伤太高了。我这么不爱吃苹果的人都觉得忒好吃了，而且它一点热量都没有啊，简直了。吃完我俩把花给拾到了，太久没养，花瓶居然都找不着了，也可能是之前我给碎了，临时拿了个不咋好看的凑合用用。
再坚持2-3小时给他撂倒，我就解放了。行了，今儿到这儿吧，咱明天见。